欢迎收看 BOSH 新鲜事。常常有人问我，BOSH 的超高速全营养调理机看起来就跟一般果汁机一样，那我怎么不买传统果汁机就好了呢？但你知道调理机和果汁机打出来的口感细致度是完全不一样的吗？这是 BOSH 调理机，而这是传统果汁机。我知道你觉得用肉眼是看不出来的，那我们一起来做个实验看看就知道喽。既然要测试调理机的效果，那我们就拿纤维最粗的红萝卜来测试看看吧。我们分别使用传统果汁机以及 BOSH 超高速全营养调理机，放入红萝卜、牛奶以及冰块，都用最高转速搅打40秒，来看看差异为何。接下来，我们用最细的滤网来做过筛，看看分别剩下多少细渣。传统的果汁机剩余208.3克残渣，而 BOSH 的超高速全营养调理机则剩余65.3克残渣，口感细致度就是差这么多。差这么多？因为 BOSH 的超高速全营养调理机具有1400瓦的大马力，马达每分钟高达43000转，搭配不锈钢的6刀头，无论你要喝粗纤维的蔬果汁、浓汤还是豆浆，再也不用滤渣，让你喝到食物的全营养。